头顶盘红绳，衣服绣花边，这便是畲族最美的凤凰章。畲族是中国人口较少的少数民族之一，主要分布在福建、浙江、江西、贵州、广东等地。福建省涿源县松山镇竹里村是传统畲村，这里民风淳朴，畲香味浓。村中的一个小店内，畲族服饰制作技艺传承人郎曲钗和家人们正在赶制一批畲服。3月20日，中新社记者来到涿源，实地采访郎曲钗和他的畲族传统服饰技艺。一个十来平米的小店，两三台缝纫机，五颜六色的花边堆满箩筐，缝纫机工作的声音此起彼伏。郎曲钗正埋头忙碌着，为了传承父辈技艺，他从13岁起学习绣制畲族服饰，15岁学成出师，如今已经做了40多年。以前就是手工的，是麻布的，自己种麻出来做衣服。我们以前畲族都是在那个山头啊，山头那个就是种田啊，布也没地方来，就是种了麻布，麻布做出来自己织。以前没有什么缝纫机嘛，是这样。后来才慢慢改变。那这件衣服就是那个传统的最早的了，这麻布就是这件正规的麻布，这纯手工的。以前没缝纫机，后来是这件衣服，这件衣服是棉布的，这也是纯手工的，这件也是一百多年了。作为畲族女性的代表性服装，经过几代的变迁，如今的凤凰装色彩更加鲜艳。记者看到，一套凤凰装由头饰、衣服、蚕丝带、花带、围兜、绑裙、绑腿、绣花鞋等部分组成。凤凰装以黑色和青色为主调，显示出庄重朴实、凝重深沉，在装饰上色彩浓烈的图案形成鲜明的对比，视觉上给人一种强烈的冲击感。我是前面两位，这个是涿源已婚跟未婚的凤凰装的造型。它从头饰上看，因为它整体的造型是以一只凤凰为主，然后从头饰上就说，因为它是未婚的，它是带着个圈，就说你未婚的，你冠子没有那么不成熟，你只能是圆圆的。然后你等你到结婚成为一个女人时代的时候，那你已经一只凤凰，你成熟了，那它就有冠子。这是结完婚后生活中所梳的头饰，是涿源的凤凰头。这个是围兜，畲族的女性是一个很爱美的女性，它这里面的所有的绣片，它取决于题材，都取决于生活。就像这种鱼，它是代表鲤鱼跳龙门，年年有余，寓意是非常好的。然后牡丹富贵嘛，是不是？然后红双喜，双喜临门。上世纪90年代过后，畲族的年轻人大多去城里打工，再加上畲汉通婚，穿畲服的人越来越少，凤凰装开始没落，裁缝店的生意日渐冷清。郎曲钗离开了家乡，带着裁缝手艺到泉州实施，做起了西装。很多畲服裁缝也纷纷转行。近几年，畲族文化的保护受到关注，畲服的需求慢慢多起来。畲民结婚、搬新房子、祭祖都开始穿畲服。2007年，离开家乡13年后，郎曲钗回到村里，重新挂起了畲族裁缝店的招牌。年轻人做这种凤凰装很少了，基本上呢，我们畲族这个服装价钱是很低，看似呢买一两千，时间做得很长，人家都不想修。在郎曲钗的店里，定做一套普通的畲服需要1000元至3000元人民币不等，加上政府扶持，他的收入也比较稳定，一年可卖出400多套。如今，郎曲钗把畲族服饰制作技艺传承给儿子郎英才，他希望手艺活能够传承下去。我父亲交代我那个传统，这个传统服装，不要失传，所以说，叫我儿子钱少赚一点没问题，我们这个自己的传统技艺不要给他失传呢，一直传下去。所以说我儿子一直学传统服饰上面的话，我们还是保留着原来的根基，就是说，整体造型是不变的。只是说在传承方面它有一个创新，我们有的是在某些部位加以创新，比如说在服装的制作工艺上面，还有一个就是裁剪理念方面，我们用现代的形式加以改良。然后我也希望更多的畲族服饰爱好者能加入这个团队来。